兄弟们，特训岛的室外靶场后面的枪械配件等等啊，已经不是300这台上了哈，现在是做成各种道具箱，靠近就像舔盒子一样挑选咱们的枪械。虽说看上去不那么杂乱了，但刚开始扫还挺不习惯的。然后就是冠军基地大变样，现在的冠军基地主楼是彻底重做了，看到这恢宏的建筑了吗？太气派了。但是有一说一啊，总感觉里面有点穷，这么高大上的建筑，一个3级物资都没有。来到奖杯下面开个荣誉共鸣，对吧？啊，依然是给些常规物资。想给光光提个建议，新版本正式上线，把这里物资搞肥一点。毕竟是冠军基地嘛，兄弟们还记得之前我给你们做了一期命中特效的推荐视频吗？当时我在视频里就说和平的打击感在低画质高帧下不是很强，所以推荐经典火焰给你们提升打击感。然后新版本淘汰音效又来了啊！当咱们将一个敌人淘汰时，你们能够听到这种带科技感的音效。听到了吧？虽然是小改动，但我个人还是很喜欢的哈。而且我是觉得啊，这个淘汰音效后续可能会像淘汰特效一样啊，出更多款式供咱们选择，甚至自定义，录些自己的语音进去都可以。哎，兄弟们，真的越想越有意思啊！不知道兄弟们在淘汰敌人时最想听到什么样的音效或者录音哈？可以在评论区交流一下，我看谁的想法能让我直呼 crazy 哈。还有兄弟跟我说蜜换 VSS 等枪有调整，这个我暂时还没研究出来太大的不同，可能是微调啊，微调还是等官方出公告，咱们再针对性测评哈。下期将给你们带来我发现的另一个新武器爆料，兄弟们稍等哈。